随着全球人口数逐渐增加，陆地可用面积越来越少，世界各国便把目光转向更广阔的海洋。1861年，英国维多利亚海域填造了世界首座人工岛，这也是人类第一个人造岛屿。2001年，迪拜的棕榈岛正式开始建设，它也是目前世界上最大的人工岛。岛屿绵延12平方公里，深入阿拉伯湾5.5公里。由一个棕榈树干形状的大岛，17个棕榈树形状的小岛组合而成，因其庞大的规模，被誉为世界第8大奇迹，从太空中都能看到。据资料统计，棕榈岛可居住约6万人居民，此外还建设了其他各类配套设施。而在10多年后的今天，中国另一个人工岛正式替代棕榈岛，成为全球最大人造岛屿，那就是由恒大斥资1600亿打造的海花岛。海花岛位于海南省儋州市排浦港与杨浦港之间的海湾区域，南起排浦镇，北至白马井镇，距离海岸大约600米，总跨度达到6.8公里。该岛由3个独立的离岸式岛屿组成，规划填海面积约8平方公里。从高空望去，犹如盛开在海中的3朵花。海花岛的命名也是因此而来。相比棕榈岛而言，海花岛无论在规模还是经济效益上都要好太多。该岛屿共设有58座全球顶级酒店，可同时接待上万名游客。此外，还建设了12.7万平方米的海洋世界、大型购物中心、音乐厅、温泉城、博物馆等顶级配套设施，是全球游玩设施最齐全的人工岛。如果你想居住在这里，2号与3号岛则是大型小区，楼层高度最高32层，可以容纳约11万人居住。除了游玩与居住外，1号岛屿还设置了全球最大会议城，最高可容纳21国元首，约2万人开会。海花岛所在的纬度非常优异，属于亚热带气候，附近的环境、空气以及海水，没有任何一个人工岛可以比拟。不过，如此庞大的一个项目也带来了海洋生态问题。我国环保局评价这座岛屿的居住人口在9万以下，而海花岛规划区的规划人口规模达到11.68万人。此外，环保局要求建设配套设施以及基础设施，例如污水厂、垃圾处理厂等等。而海花岛项目却迟迟未动工。此外，还拟对珊瑚保护区进行开发。2017年年中，中央第4环保组对海南进行督查时发现，海花岛项目存在严重违规问题，未经批准就进行填海造陆，并将如此大的项目化整为零，拆分为36个小项目分批上报，存在明显违规问题。2019年8月，恒大集团联合国家海洋局、生态环境局以及资源规划局，将65万粒白蝶贝苗种放流至海花岛沿海地区，并进行大面积珊瑚修复工作。或许在未来，我们将看到这一超级人工岛正式开放。其实，无论是海花岛还是其他填海造陆项目，我国对海洋生态环境保护一直视为重中之重。从上世纪50年代到上世纪末，中国填海造陆面积约1.2万平方公里，平均每年填海230到240平方公里。不过，考虑到规模，填海造陆会对周边环境造成不利影响。2002年，我国正式实施《海域使用管理法》，国家每年对填海造陆规模都控制在100多平方公里左右。这一规则容不得任何人更改，即使是全球最大的海花岛也不行。填海造陆虽然会快速增加面积，但也会带来巨大的后遗症。日本是目前填海造陆最疯狂的一个国家。数据统计，1954年至1982年，全日本造地面积达到6万公顷，包括著名的神户人工岛。此外，日本有关部门还提出了再建造700个人工岛的设想，然而还没实施就出了问题。从1945年到1978年，日本全国沿海滩涂少了约3.9万公顷，后续并以每年约2000公顷的速度消失，海洋污染、生态退化、航道淤塞等问题层出不穷。除了肆无忌惮的填海造陆外，日本还将各类垃圾倒入海洋作为填海造陆的材料，导致海洋被大面积污染，海洋生物无法栖息在海岸边。如今的日本海洋环保部又不得已进行各种实验，希望能找到一些恢复环境的好方法。在人类生存环境与地球生态环境之间，国际社会都应遵循基本自然规则。无节制的填海造陆必然会给人类带来意想不到的灾难。当大自然想要报复我们的时候，不知道会用什么方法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到来。